个猪舌头，还有一个木薯，然后二哥在下面焖那个五花肉。我先把这个辣椒给炒了。两三年的土猪，放点酱油下来。我们小时候的猪肉就是这样子炒的，什么都没有，放点酱油下去就很香很香。把腹足给放下来。哎呀，太大了。这个锅都不够大。煮好了，煮好了，不煮。二哥煮好了红烧肉，德哥在那劈那个猪头。斧头了，可以吹，可以吹的，我打开拢可以吹。可以吹，打了，我今天有东西原来卡我了，皮就开了的。吹，你们找东西皮。滚都没用，干的。哎，滚你妈滚！这里还有猪脚，猪脚没有也好了。弄猪脑嘞，哦，那个猪脑，你收邋遢的，老师，来睡没？可以啦，来继续。
刚刚那个不是人头，而且刀布。啊，你可以走一个妹妹，你可以走一步。好，石头剪刀布。哎，你们两个走。开饭喽！你看，我帮你养饭吧。嗯，快点！不是我，没人做。快点，帮我养饭，快点！这样。小孩子不吃老鸡啊，可以了，小孩子后脑皮不高了，长得高了，高个屁，越长越矮，小孩子后脑皮长得不高的，对呀，小孩子，小孩子，那我个子太高了，是吧？小孩子不能后脑皮，越长越矮，后脑皮去哪里高？你吃那么大块的诺诺啊？嗯，好吃吗？好不好吃？和我的，你就把饭吃完去。没有，为什么？饭了，饭了不？你拿我帮你撑着。你要不要转身啊？来，完了，打斗，打斗。哎，打下没拦着啊？咱这不打。打下没拦着，你莫跟我姐打起，下面有请有打起。你跟我姐打起，下面有人啊？哦。慢，拿着吧。来，这东西我拿。拿。然后每个人都给他们一点猪肉，然后他们现在回去了。吃了饭，吃蛋糕。六根，六十六。六六大顺。英语。现在也蛮高的，调来，这个没有十五米。你很少的，风这么大的吗？好大。哎呀，叔叔，这束花真的太漂亮了，66朵穿满心吧？你数过没有？没有数，反正知道是66朵。拿走了。唱歌的，唱歌的啊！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学，